我好像喜欢上了地铁上把我当成靠枕的女孩，她喝醉了不让我走，凌晨睡醒后她胃疼让我带她去早市吃早点。你不是说要带我去早市吗？早市你外面那么冷，你里面穿的啥不到吗？你把裤子整湿了。贴心的感觉又上来了。你不说你喜欢贴心的吗？那你这贴心让我有点害怕。贴心的让你害怕，我知道你受过伤。每个人的世界吧，它都会下雨。我不能给你的心里撑伞，但是，我愿意就陪着你。那你这算是表白？那你觉得这算是表白吗？那你要是算表白的话，怕死呀。那就不算呗。那你想让我表白吗？不想。不想那就不算。那你想不想和我表白？我跟你表白的话，会得到回应吗？这周会好吗？这胃疼啊，胃疼，胃疼啊！我买药。啥时候买的？这刚才买的吗？这周买的。我去看看这我还好不好。